我哋官媒批评网络游戏危害社会，需要加强监管。相关嘅股份曾经急挫，不过文章之后被删除。继内地收紧教育行业规管之后，市场忧虑监管浪潮将会蔓延去到游戏行业。官方新华社旗下经济参考部发文话，未成年人网络沉迷的现象普遍，数据显示超过六成二未成年网民经常上网玩游戏，令到生理和心理受损，形容游戏是精神鸦片和电子毒品。而内地游戏产业快速增长，去年销售收入超过2700亿人民币。文章引述数据话，去年上半年单系腾讯在内地游戏行业市占率已经达到54%，同时点名批评腾讯旗下手机游戏《王者荣耀》独占市场。报道引述业内人士话，防范沉迷网络游戏政策有完善空间，例如加强内容审核和处罚力度，减少不良信息等等。有分析认为，即使有新政策出台，长远对行业收入影响有限，但短期市场情绪仍然会受压。可能会更加完善一些平台的一些内容审核呀，继续升级这个健康系统，对于游戏公司整个的收入来讲的影响不是很大。腾讯2020年4季度的时候的未成年人的这个流水占整个游戏的流水的比例大概是在6%，收入的影响大概是超过1%，不到2%的水平。内地早在2019年已经连番出手整顿游戏行业，包括规定网络游戏用户实名注册，以及限制未成年人打机的时间等等。内地早前推出措施，严格规管补习行业，当中要求引导学生合理使用电子产品，控制使用时间和防止网络沉迷等等。无线电视梁咏仪报道。